以巴冲突局势未见缓和，我国货币持续承压，令吉对美元今早进一步滑落到4令吉70.7仙的水平，兑换新币跌破了3令吉48仙水平，创下历史新低。大马伊斯兰社会义务银行首席经济学家阿夫扎尼扎预料，货币市场短期还会持续的波动。阿夫扎尼扎向马新社披露，以巴冲突是影响市场情绪的主因，不仅如此，美国10年国债收益率时隔16年后，在这个星期涨破4.9%的水平，也提振了美元指数。经济学家补充，基于令吉对美元在昨天创下了1998年金融风暴的新低点，预料令吉市场今天会持续保持谨慎。